孩子怎么还不回来啊？我都困了。困了就早点休息吧。哎呀，今天不是说好了跟他说那事儿的吗？明天说不一样吗？不能老是明天明天的，老是明天没完没了的，女儿一辈子都嫁不出去了。哎，你说我说话不吉利，你的话好听啊。不管怎么说，今天得等着他。哎，要不你给他打个电话吧。不打不打，打什么呀打。回来了。这么晚了怎么还没睡啊？专门在这儿等你呢。等我？快快快快快。哎，你爸有话跟你说。哎，怎么我有话跟他说？我有话跟你说，我跟你妈商量好了，想请你男朋友呢。哪个男朋友？哪个男朋友？李好啊。啊，想请李好啊，到家里来坐坐。这孩子还不错，啊，到家里来见个面。嗯。哦。怎么了？丁导找谈话呀？不是不是不是，那个我，干嘛来着？吃饭呢。啊，对。想请他吃个饭。哎呦，另外呢，算了算了，真是的，瞧那费劲劲儿的，还是我自个儿说吧。你的事儿你不说，我哪会说呀？哎呦，不是你闺女啊，不会说，你说真是的。哎，我跟你爸呀，就是想请李好啊，到家里来吃个饭，在家里在外头都行，你看看你们什么时候有时间呢？吃饭行啊，但是。我最近太忙，等我有空了吧。哎呦，你说吃饭要多少时间呀？一两个小时的事儿。我们呢，要不找好饭店，你们直接过来吃就行，好不好？妈，我最近啊，工作遇到了很大的麻烦，忙得跟什么似的。您看看这都几点了，我从早上8点一直忙到现在，都没停过。您就别在这个时候给我找事了，行吗？怎么叫我给你找事儿呢？你现在这个心态就不好。爸爸妈妈关心你，你说你这一把年纪了，我怎么就一把年纪了？像我这个年纪没结婚的不多了吗？再说了。你看女儿那么疲劳，你不心疼啊？我看她那么大了还嫁不出去，我才更心疼。我告诉你，我看出来了，她都答应她了，就听她的安排。我看她闺女心里有数。没错。唉，那煮熟的鸭子还飞过呢。再说了，这孩子高高大大，长得又好看，职业又不错，咱们家凉爽心眼那么少，斗不过那些有心机的女孩子。万一咱老两口都看好的又被别人抢走了，多可惜呀。至于吗？啊，我看，咱闺女心里有数。有什么数啊？不行，我可等不及了，我明天啊就去找那个李豪。啊，我就到他诊所去，把他直接拉到家里来请他吃饭。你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
好，你在呢。阿姨，你怎么来了？哦，我那个今天，哦，我是路过这儿，就进来看看你。来看看我？啊，怎么不欢迎阿姨来呀？怎么会不欢迎呢？哪儿的话，来坐坐坐，阿姨坐。阿姨，你先喝口水。哎，好好好，谢谢。你看我们这个助理啊，都看得出来你是个稀客。那他眼光得改改了。嗯？怎么？我说错什么话了吗？您不是说您以后要常来我这儿吧？我常来你这儿。啊？我上这儿来干嘛呀？就是啊。哦，我是说呀，你常到我家去，这样啊，咱们就都不是稀客了。啊，是是是是。是不是？是是是。那个，李好，你今天下了班就到我家来，我在家里啊，准备了些好吃的，请你到我家做客。这个，梁爽他知道吗？梁爽，梁爽知道啊。那个，不管他，不管他，他说他现在特别忙，忙得要命，可能晚点回来。你呀，下了班就来啊，叔叔也在家等你呢。那好吧，咱们就这么说定了啊。好，那好，那好，那你忙吧，忙吧，我走了啊，我走了，走了啊，忙吧，忙吧，再见，阿姨，再见，再见，您慢走。叔叔，来，您慢点啊，不用急，叔叔阿姨，谢谢你们的厚爱，这杯我先干了啊。好。来来来，你好啊，这是我最拿手的排骨藕汤。谢谢，您就别忙了，菜已经够多的了，而且很好吃啊。好吃你就多吃点。对对，好好，多吃点。你呀，一下功夫了，琢磨着你来呀，只怕愁。愁？为什么？嗨，还不是几次让梁爽请你，他都说没时间，所以呢，阿姨就单独请你，一起坐坐。是是是。你们也太客气了。哎，其实我跟叔叔啊，早就想请你来。你说梁爽前一段出那些事儿，要不是你帮那么大忙，哎呦，真是，我跟叔叔啊，真心的谢谢你。咱们都是朋友嘛，哪有什么帮忙不帮忙的呢？哎，谢谢叔叔，谢谢。我太了解我闺女了。谢谢叔叔。她呀，太脆弱了，根本就经不起这么大的打击。要不是你帮忙啊，恐怕到现在还未必能。哎，您就别担心了，他现在不是好了吗？没事没事。是是是，老说他忙，老说他忙，今天又说加班，咱们吃咱们的啊。嗯，来来，他最近真够忙的，而且他干起活来那拼命的劲儿啊，就像个男人似的。我就跟他说悠着点儿。那他听你的吗？他比我说的还有理呢。哎呦，你说说，他最近是每天都回来特别晚，经常是12点了才进门。可不是嘛，他这种工作就是辛苦。可不是嘛，你说一个女孩子弄得跟拼命三郎似的，再耽误了。哎哎哎，你好啊，阿姨有个事儿想问你，你就说实话。阿姨，您说吧。你对我们家梁爽是个什么态度啊？啊？你不喜欢他？
需要找一个她自己真正喜欢的男人，而且你也知道她之前受过一些伤害，我觉得她也需要一定的时间让自己愈合吧。哎呀，亏你想得这么周到。哎呀，别打岔，听她说。哎，好好好好。那梁爽对于她自己的未来，我觉得她肯定是有把握的，所以你们也不必太担心，她一定会找到自己的幸福的。是啊是啊，是是是，我们不想别人，就想你能给她这个幸福。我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别给孩子那么大压力啊。我呢，相信梁爽的眼力。李浩，你也加油。啊，好好好。那你们也不用担心，我一定不会辜负二位的。好好好，吃菜吃菜。哎，好。哎，吃什么好吃的去了？也不带上我。我吃什么好吃的？我吃什么好吃的会不带上你啊？啊？我告诉你一件事儿，我觉得太神奇了。你说我跟梁爽有心灵感应，我该不会跟他妈也有一点心灵感应？你想什么了？他妈就想到了，说来听听。那天我羡慕你。你羡慕我？羡慕什么呀？我羡慕你啊！欧乐乐他妈来找你，跟你聊了很久啊，请你去他家吃饭，那不是上门找女婿吗？哼，结果他妈就请了你。你真聪明，你怎么知道的呢？哼，看你小子这股得意劲儿，我就猜到了。哎，都说开了。我还有一点保留。为什么？万一在梁爽没有答应这个事情之前，我答应他父母的话，那梁爽他会不会不高兴啊？他那个，那我就啊，嗯，哦，哎，梁爽确实有点让人难以琢磨呀。哎，你说她们姐妹两个还真是有惊人的相似啊。李好的电话，真的，变态来的呀！我跟你说过了，别这么叫他。那你是接还是不接啊？先不接。那我挂了。哎，哎，你怎么真挂了？他还以为我故意不接呢。你本来就是故意不接嘛。没事儿，你放心吧。你就是挂他100个电话，他也绝对不会离开你的。真的，梁爽，你不知道，在你情绪最低迷的时候，他有多着急。那个时候呢，你眼睛里只有傅一平，根本就对人家视而不见。我有那么痴情，有那么冷漠吗？哦，反正我看他对你的那种感觉，挺让我羡慕的。你别说我，那吕程对你也好，你怎么视而不见啊？再说，人家不也无微不至的关怀你吗？真不知道你脑子里想什么呢。他倒是来追我呀。你这个大小姐的架子放在这儿，人家穷小子敢追吗？我跟你说，其实他心里明白着呢。你要不逼他说，他就不说，一点儿也不说。你喜欢爱说的呀？哦。你不喜欢爱说的，那你能喜欢李好吗？本来还想借着酒劲儿给你打电话表表爱心的，不给机会。你这人吧，就是命不好，但心眼儿好。等着吧，会有好报的。你说真的？别太急着表达，来日方长嘛。我不想错失良机啊。不是这样吧，我扔一下手机，然后正面的话我就打，反过来我就不打，你觉得呢？心理学博士你还玩撞大运？我也不知道，每次谈恋爱的时候都这样，一谈恋爱所有学的东西都忘了。就这样了，扔了。翻面耶、
反面啊你！反面，反面！好好好好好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国亮。哎，丽丽小姐，你好。干嘛这么看着我？我变了吗？这么长时间，你上哪儿去了？没那么长时间，一个星期而已。哎，你终于出现了。我路过这里，正好来看看你。你们？那，你不打算在我们这儿做复健了？吕教练，哎，你好。在吕教练的帮助下，我好的差不多了。吕教练，那您说，我还要来恢复吗？你觉得需要的话，随时可以回来。哦，到那边去做吧。你这几天都去哪儿了呀？哎呀，一回到这里啊，就有回家的感觉。是吗？那太好了，来，过来坐。你没来的这几天，我一直在找你。国亮，我妈前几天说的那些不好听的，我希望你别放在心上。哎，自从那天开始，我就一直在责备自己，我觉得是因为我才让你受到伤害的。不是我的一些私事，所以才没过来让你操心了。真的？哎，对了，那天我看见一个人特别像你爸爸，我还追出去本来想问问你电话的。啊，你是不是撒谎了？撒谎？撒什么谎？那天我在银行看见你取钱给你父亲，他还要不停地给你鞠躬说谢谢。你们家的礼节可真奇怪。吕成，人家什么礼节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还有你腿骨的 X 光片，你明明就是撕脱骨折，按照我给你治疗半个月就可以康复了，为什么你到现在还拄着拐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吕成，你今天到底怎么了？还有，你一天到晚给乐乐送吃的，说是你爸做的。其实我一开始就不相信，你一直在欺骗他，你在欺骗一个单纯、善良、可怜你、同情你、爱护你的女孩。怎么做？你不觉得你很过分吗？我没你说的那么过分。其实我从一开始就已经发现你用种种欺骗他的手段在勾引他，只不过你不高明，而且显得很拙劣。我没恶意。没有恶意的欺骗难道就是好的吗？你在欺骗我们大家所有人。你实在太过分了，我真的没有想到你居然是这样的人。乐乐，我是在教你看清楚一个好人和坏人啊。用不着，我用不着你教我分清什么好人坏人，我用不着你用这样的话来羞辱他。乐乐，你不要因为一时的内疚而忽略了其他东西，这个世界是很复杂的，不是你想象的那么单纯的。哎，行了行了，你们两个还是别吵了，我看我还是走吧。哎，你不许走，这是我开的店，我让谁留在这儿谁就得留在这儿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不干了。哎，吕教练。哎，吕教练。我真的是为了你好，请你一定不要误解我。不过，我相信，总有一天你会相信我说的话，欺骗一定不会长久。我一直想在你身边保护你，但是今天，抱歉，乐乐，抱歉了。
怎么了？不舒服？没有啊，我今天不用上班了。啊？你老婆放你假？不用谁放我的假，我自己放自己的假。乐乐姐，今天这个教练呀，真是不如吕教练，他连话都说不清楚。知道了，那我先去了啊。为何暧昧空间撕成吕成，你实在太过分了，我真的没有想到你居然是这样的人。你不许走，我让谁留在这儿谁就得留在这儿。请你给我解释一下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也想问一下，你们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？现在已经有三个广告商撤了。广告这边不是你负责吗？出了这么严重的问题，你怎么跟我解释？他们说，对我们乐意杂志的品质不满意，坚持要走，我也没有办法。什么叫对乐意品质不满意？他们说我们杂志的创意呢，毫无新意，版面呢，又老套过时，这种杂志的市场占有率肯定不会高。投放钱等于白花钱，这是谁说的？是美美化妆品公司广告部的人说的。新一期的杂志我已经看过了啊，这风格品质没有任何变化。那以前他们怎么没说？现在怎么倒成了问题了呢？啊，金总，我觉得呢，你不要老是帮着梁爽他们。我跟他们讲过了，他们说是我无事生非，不肯改。哎，我可把丑话说在前面。如果我们杂志再不改版的话，我相信跟着还会有广告商撤。金总，有什么事吗？广告商对咱们杂志不满意，现在有三个广告已经撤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有没有说具体的原因？这事儿啊，还真不是那么简单。现在啊，艾小芳死死咬住是你们策划品质有问题。我担心的倒不只是几个客户，我是担心艾小芳可能在今后的工作中不断的制造麻烦，这样就会造成咱们和客户之间的矛盾。那怎么办啊？我现在还真没有什么办法能够遏制艾小芳的行为。现在啊，唯一的办法只能是按照她的那个想法重新设计，重新调整。哎，梁爽啊，我真不我马上和他们开会，商量一下重新设计方案的事。啊，那就辛苦你了。应该的。好。哎。怎么了你？啊？再扒拉菜都凉了。没胃口，吃不香。胃不舒服吗？这个工作我没法做了，我要辞职。辞职？你知道吗？我们做的方案全都被否了。又是艾小芳在捣鬼啊？那你找金总去谈谈呢？
就是他跟我说的。你还真辞职啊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就是觉得这样做下去没意思。那你真的很爱这行吗？当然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这一辈子最大的愿望就是在一家顶尖的时尚杂志做艺术总监。那你就不要辞职啊。可是艾小芳实在是不可理喻。能不能换个思路想，不要沿着这个思路站高一点看呢？啊，一边是你梦寐以求的事业，一边是对付一个区区小人，孰重孰轻啊？可是我不想在我工作的时候处处受别人的指责挑剔，甚至全盘否定。我不希望总是不顺利。那又有多少人在他们的工作当中是顺风顺水的呢？就是你看到的顺风顺水的人，那你又怎么能知道他背后付出的是什么呢？可是我这样做下去，我真的看不到希望。希望就在你眼前，触手可及。你想想看，人的一生短短几十年，要是你不能为自己的真心付出努力，为自己心爱的人去奉献的话，那到时候你离开这个世界，就没什么好眷恋的了，不会觉得遗憾吗？你说，要是你真的做了你想做的，那就没有什么可以影响到你了，就一定可以把事情做好，很完美。那我不辞职？辞不辞在你，反正你妈要是把你嫁给我，我也没办法。我只需要每天多看两个病人，然后养活你啊。你想什么呢？你别以为我妈请你吃顿饭就 OK 了，她可说了，对你的考验期要再延长3年。我倒觉得你妈对你的未婚忍耐期只有3个月啊。你讨厌吧你？真的那么讨厌吗？讨厌还陪我吃饭啊？嘿，多吃点肉，堵你的嘴。吃饭也堵不住的。怎么样，要不要我帮你征婚？那么多人挑一个啊！来来来，好啊，来，实在。别闹，都看着呢。哎、乖乖乖，哎，接着接着，快点吃啊！听话吧，知道吗？抓紧时间。就这样改，改好了尽快传给我。哎，好，好，去吧。之后马上告诉我。梁总监来了，我跟你们一起坐。辛苦了。不辛苦，开始吧。你们两个赶快商量一下告诉我。你怎么还在这看自行车呢？你不是认了个有钱的儿子吗？你以为那活儿能干一辈子呀？你说那个小伙子让你装他爹是为什么呀？嗨，男孩子追女孩子想的招数吧。他是相中了那边那个什么养生馆的姑娘。是你看出来的？不是，他跟我说的。我就想不明白他为什么呀？有钱人追女孩子多好，干嘛要装穷装瘸的？我真想不明白。是啊，这有钱的人呐、和没钱的人他就是不一样啊。我看那个女孩子啊，有钱的很呐、
我也闹不明白是为什么。嘿嘿，以后啊，有这样的好事想着我点啊。你老弟闲着也是闲着，挣几个养老钱呗。我是民办大学毕业的，学物流的，毕业后就在快递公司工作。我赚多的时候，一个月有2000多呢。啊，2000多？你们这儿的女孩子爱不爱开跑车？我觉得乐乐开那个车才拉风，这个不行。哎呀，都11点多了，终于干完了。饥饿迫不及待的向我袭来，怎么又饿了呢？啊？那叫外卖吧，脑力劳动比体力劳动更耗体力。吃什么？叫寿司外卖吧。好。我要一份寿司 A 套餐，麻烦你。反正啊，我现在累的也没什么效率了。哎，不过总监，你让我改的东西我都改好了。好，那我们先走了，总监，你也早点休息吧，已经忙了这么多天了，也辛苦你了，每天晚上都过来帮忙。客气什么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。拜拜。拜拜，小心点啊。嗯。艾小芳这个疯婆子，这一版做出来她要是再刁难我就不干了。你说他这个人怎么不依不饶的？对他自己有什么好处啊？我不早跟你说了吗？他没别的目的，就是脑子有病。哎，还有他这样的人，很少见的，但就让我们碰上了。算了，不提他了，快吃吧，替他倒胃口。哎呦，今天累的腰酸背痛的，这脖子啊动都动疼。那我给你捏捏。哎，别闹了，看你手全是油，再把我衣服弄脏了。那怕什么，反正我就是想顺便擦擦手呗。哎哎，你别闹了，哎，看你手上的油干净的还干净。快坐回去吧，一会儿凉了。算了，不好吃了，快坐下，真烦人。行了行了，看你累的，来多吃点。谢谢。哎呦，你什么时候这么礼貌了？对你嘛，当然要有礼貌了。呀，跟我还这么客气，见外哦。喂。喂，是哪位啊？你找谁啊？啊，不好意思，我是谢峰啊。哦，谢总啊，我是梁爽。你加班吗？对啊。啊，最近很忙吗？为了修改版面的事在加班。哦，那你注意身体，早点休息。我正好路过这儿，然后看到上面没有关灯，所以打电话来问一下。啊，这样啊，谢谢啊，再见。
我说梁爽，你是不是已经完全没有心意了？你就拿这些粗糙的东西让我给客户看啊？有什么不合适？你说，你能告诉我这上面哪里是合适的？海板排得这么密，让人怎么看啊？还有那些内容，换汤不换药的，我让你改就改成这样啊？你要不想干就直接说嘛，拿这种消极的态度来工作，做给谁看啊？梁爽，怎么回事？你看梁爽，态度消极不说，还拿这些粗糙的东西来糊弄我。他以为这样就可以混过去了，把我当成傻子了啊？给我看一下。你觉得这个方案是什么地方有问题啊？每一个都有问题。小芳，你怎么能这样说话呢？为什么不可以啊？他是做的不好，难道我还要违背良心来夸他吗？我是想说，梁爽昨天加班到深夜，至少他的工作态度非常认真，你的说话方式是不是该改一下？我不需要你来教我怎么说话。还有，我哥叫你来是来帮我，不是让你帮其他人来说我。还有，我更不需要你来教育我。你怎么了？你没有其他事吧？我要工作了。我真的很后悔啊，当初因为摸不过艾大成的面子，答应入股来到乐意，原本想帮他妹妹的忙，可是没想到最后搞成这个样子。你说的是艾小芳？是啊，其实小芳以前她不是这个样子的，我和她哥从小看着她长大，她小时候挺可爱的，但是父母呢，很早就死了，所以呢，艾大成就肩负起这个责任把她带大，而且为了送她去日本，把自己结婚的钱都搭上了，最后呢，女朋友跑了，直到现在都没有找。你这么一说，艾小芳跟艾大成真的大不一样啊。是啊，我以为小芳还像以前那个样子温温和和的，可是我今天看到她对梁爽的那个态度，作为旁观的人，我都看不过去。今天她对梁爽怎么了？其实呢，我不知道他们有什么过节，但是我觉得梁爽是一个非常不错的女孩，工作又上心，人又随和。不知道小芳为什么要处处针对他，百般挑剔。他们两个之间的事可真是说来话长啊。喂，你好，这里是尊慧养生馆。我是欧妈妈。啊，是阿姨呀、啊，你找乐乐姐吗？啊，不不，我找吕成。找吕教练？吕教，他还没来呢。好好待着，看着乐乐。万一那个郭什么的来了，就麻烦了。要说那个郭亮吧，也就是腿不好，人也没什么不好的。